今天你必须跟我说清楚，你跟恒基到底是怎么了？没怎么了，就是彼此闹点小矛盾，各自冷静一下就分开了。冷静，冷静。我看你们是冷静过头了，我原以为你们只是闹闹别扭，没想到你们还真离了。这么大的事儿，你居然瞒着我。这位是我的律师，姓曹，曹律师，赵律师。你好，曹律师。 你好呀，廖律师，真是没想到，堂堂的官律派了你这么一个年轻的律师处理这么复杂的案子，能行吗？曹律师，我们双方律所可能对于重要案件理解不太一样，在我们这儿，企业并购还有整村的构造、修改、补偿，这算是重要的案件，像这种污蔑他人、炒作自己。 占用社会空间这样的案子，就应该交给我们这种信任律师，顺便培养一下我们正确的三观。怎么用？谢谢。不好意思打扰一下，你们老板今天没在。啊，您找我们老板？你有什么事吗？啊，不是，我看他平时好像都在嘛，今天没来。我们老板被请到一个早教中心去上课了。早教中心？对，啊，我们老板是一个亲子教育专家，他在网上有300多万粉丝呢。这是我们的宣传单，你可以看一下。